大家好，今天来和大家说一下家里用的这种手枪钻呢，都是220伏的交流键。那我们直接把这个插头呢插到插座里，手枪钻呢开始旋转。但是今天我来和大家说的是，我们只需要稍微的改动2根线，就能把这个交流的手枪钻呢改成直流运键。不用家里的交流键，我们可以用汽车上的键频呢，也能把这个手枪钻带动起来。那现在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把这个插上220伏的键压，来给大家看一下，家里呢都是这样用的。现在呢，我插了220伏的键压，我们来看一下，旋转一下，钻头呢开始旋转。很多人呢都是用这种方法来使用手枪钻的。但是如果家里没有220伏的交流键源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呢？这个手枪钻用的是220伏50赫兹的电压。今天我来教给大家这招，我们只需要呢改动2根线就可以。那我这里呢找了2根2如甲的线，只需要简单的改就可以。接下来我们一起改一下。那我呢找了个电瓶车上的键源12伏的这种键皮呢，来改我们的手枪钻。现在我找了2个这种键皮，我们把这个键皮呢串联起来。只需要把这2个键皮呢串联起来就可以。正极串到负极上，然后呢，我们把一正一负留起来。现在呢，我们这边为负极，这里面呢为正极，大家看，这边为正极，我们把这2个2如甲呢分别接上就可以了。现在为负极、正极，一正一负。然后把这2根线呢，我们接到刚才这个手枪钻的插头上，这样呢就可以了。现在我们看一下手枪钻会不会旋转，大家看到没？还是会旋转。那我们现在打个孔来试一下，它的效果怎么样？我们在这个木板上打下孔，虽然它的转速呢有所下降，但是呢打孔的效果一点都不影响。大家看，立马呢就打通了。这个木板被打通了。那我们再打一下这个管子，这个管子呢也立马被打通了。大家看，再给大家演示一下，这里面没有任何的孔，我们来打一下，打通了。大家看，通过刚才改造的直流电，我们把这2个孔呢都打通了，打的效果呢还是非常的好。这就是呢，我们把手枪钻呢改成了直流电源供电，而且呢效果还是挺不错的。我们只需要把2根键皮呢串联起来就可以。再给大家来说一下我们串联的接线，正极接到负极，然后呢还有这个上的负极和这个键皮上的正极呢，就形成了一个电源。大家看一下，这样即使没有交流键压，我们呢也可以用车上的电瓶车上的直流电压呢来给手枪钻呢提供电源，只需要简单的改一下就完全可以了。那为什么会这样旋转呢？很多人都会问到。
因为这个手枪钻它里面的电机呢是串基电机，所以才会有这个效果。很多人都会想不通，其实呢，大多数手枪钻呢都是有这个功能的，里面的电机为串基电机，所以才会交流直流通运。那大家还有没有什么不同的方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呢一起来学习交流。感谢大家，喜欢的朋友们点个关注。